欢迎大家收看我在贵阳吃吃喝喝的第2期 vlog， 每天都是撑到胃疼的一次旅行。嗨，宝宝们，早上好呀！美好的一天从早饭开始，打的顺风车，师傅已经到了，来不及吃了，直接打包出门。贵阳糯米饭真的名不虚传，加了脆哨，巨香糯糯的，白糖也是灵魂。2个半小时的车程，现在已经到安顺了，准备去坐大巴喽。贵阳的每个景区都很大，所以都要坐大巴车到下一站。我们从上帝视角开始玩起，还是很震撼的，照片拍了。一路上其实各种小道也很出片，特别光影照下来的时候，本来想说这个人脸识别还蛮美的，记录一下，结果一拿起手机，他就很不给力，直接出不了门。逛完上帝视角，就回陡坡塘坐车去往大瀑布。2个人真是走不了一点路，直接买了扶梯票，咱就是直接一屁股坐下了，但是会有广播提示，直接尴尬死了。来到大瀑布视角，近距离感受瀑布的冲击力，一圈逛出来跟扛了个炸药包一样，肩膀都直接被勒红了。出来的路上买了一份西瓜，这辈子没吃过那么难吃的。走了一天，终于坐上了回程的车。像我这种不爱走路的人，真是有被累到了。回到贵阳，我们就选了一家离我们最近的贵厨，准备开栋楼，到最后又是吃不完的一桌。我发现贵州这边牛肉都会比较韧，没有那么嫩，到哪都少不了滨江，看到滨江必点。吃完后就出来逛逛打卡了。白宫真的是贵阳的地标性建筑了，难以想象这是私人住宅。游客照打卡，逛了一圈，然后我们就准备去按摩了。贵阳街边有很多这种接人的小摩托，真的很喜欢坐摩托车吹风，谁懂啊？到了，按完结束已经快凌晨2点钟了。本来想去吃烤鸡，可是那家店已经卖完了。看到夜市也有，就买点尝尝，看着是非常的诱人。开始享用喽，这烤鸡还挺美味的，大家来贵阳可以尝尝。现在来到第3天了，早的起来化好了妆，准备去荔波的，结果被司机放鸽子了，我们就准备在贵阳多玩1天了。又美美躺进被窝里喽，一觉睡醒到下午了，我们现在准备出门去吃饭了。贵阳的天气也是说变就变的，刚出门其实没雨，突然一下就下大雨了。今天来吃这家陈氏豆米火锅，这一桌超级便宜，而且锅底里面的肉也超级多，美味。点了2杯李珊珊，感觉比去茶山好喝。吃完后我们就来喷水池打个卡，可能晚上亮灯效果会更好。小八角我又来了，点了榴莲和香蕉的，都好吃。我们2个属于那种懒人出游，又出来洗头了，哈哈哈。晚上呢就接着去吃逛逛。贾秀楼也来打卡了。青云市集其实就是一条商业街，又点了2杯李珊珊，这2杯都超级好喝，推荐。然后我们就是一路走逛逛，吃喝。贵阳真的是一座很有烟火气的城市，想吃的2家铁签串都关门了，我们就随便找了一家。2个人本来说少点吃的，结果又是一桌，又是吃撑的一天。回酒店2个人实在是胀得受不了，点了50茶跟健胃消食片，干了这杯就晚安了，大家下期见。